吉隆坡市中心大树倒塌，造成一死二伤，也影响了单轨列车服务。交通部指示国家基建公司全面研究所营运的轨道有树木倒塌风险的地区。交通部长陆兆福指出，国家基建也有必要和吉隆坡市政局或是相关的地方政府协商鉴定这些地点。部长指出，虽然维护工作属于地方政府的权限，有的地方则是涉及私人区域，不能够随意进入，但作为营运方，应该要主动做好防范措施。陆兆福提到，由于这些轨道位于市中心地面，所以单轨火车和轻快铁之类的公共铁路系统更容易发生树木倒塌之类的意外。